我就是不想让他觉得我们帝家的女儿娇贵做作，吃不得苦。我记得当年让我入京，我心不甘情不愿的，好像心里受了多大的委屈似的，还在父亲面前苦苦哀求了半个月。后来还捎带着你一起入京，来给我撑腰。进京之后，所有数得上名号的世家小姐都到我面前走了一遭，说些酸话也就算了，还挨个给我使绊子。那个时候我才知道，原来我们这位太子殿下在京城是一个香嬷嬷，谁都想要咬上一口。是啊，那个时候海业荣冠中原的名号已经崭露峥嵘了。可我是谁啊？他们一个都没讨到好，全都灰溜溜的被我给整治回去了。那些上门的世家小姐，难免会有个琴棋书画出挑的，你是怎么整治他们的？我既然是以准太子妃的身份来的，那我就不会让他们白来。我跟你说，当时我从宗祠里把太祖的遗旨给偷了出来，他们每来一个人，我就让嬷嬷给他们念一遍。你想啊，每念一遍，他们就得跪一次，鬼还敢再来惹我？我就说嘛，你刚到京城的时候，总有世家小姐登门，后面一个都没有了，原来是这个原因啊。后来有一次，我在整治忠义侯府嫡女的时候，被他瞧见了。等那个姑娘走了以后，他才慢腾腾地对我说：“哎，帝家的丫头，我看你在靖南一哭二闹三上吊，不肯来太子府，感情是唬人的吧？谁知道你现在拿着太祖的圣旨到处嚷嚷，指不定对我怎么满意呢。”韩烨还有这样一面啊！当时我还小，脸皮不像如今这么厚，被他这么一说，我臊得不行，我立马就想跑，他却低着领子把我给抓了回来，对我说：“我就喜欢你这种霸道又不做作的女孩。”大人，您醒了。大夫刚走，说大人只是染了风寒，休养几日，便无碍了。我自己的身体我知道，我撑不了多久了。大人不要这样说。林郎一定会给你找更好的大夫。我早已耗尽心血，再好的大夫也无力回天。生死有命，我不会太执着了。京城不行，我们就回靖南治；靖南再不行，我们就到别处去。天下之大，林郎一定会找到治好大人的办法。大人，你要相信林郎。你要相信自己，他们都说京城的水土养不出长丝花，我们不是也让它盛开了吗？你现在的眼神，跟我当年第一次见你一模一样。多谢你这么多年的照顾，辛苦你了。对了，有冷北的消息了吗？听闻他因兵败，被贬为了庶人，放逐到了边荒之地。林郎正着人搜寻他的下落。好，找到便杀了他。起立，出去。我让你出去，我自己来就好，别动。
这是我自己来。水凉了，重启。抬套，重启。我不喝陈茶，重启。不用气了，我不喝了。寒夜，你这样是赶不走我的。我自己来。太杀了。不过，前辈说我要多晒一晒太阳。风太大了。我想知道这本书写的什么。这什么？你烤的？
我不爱吃鱼，给我加别的菜。怎么样？太子殿下，你食物有毒啊！这般折辱我，你很开心？我方才明明说了我不爱吃鱼，你偏偏给我加鱼，欺负我看不见是不是？照顾我的这些日子，你大概也知道我是大靖太子。原本你是帝家家主的人，我不好推辞，但你却这样敷衍我。可是帝家家主让你这么做的。我从小到大，还从未吃过如此难吃的东西。我乃堂堂大靖太子，即便是瞎了，也断不会沦落到此地步。你走吧。你的照顾，我无福消受。小姐，月叔，小姐，找到长丝花没有？小姐你放心，我们会继续找的，一定能找到。就算找到长丝花的种子，它不能发芽又能如何？当年我初来到京城之时，非常的想家，寒夜便帮我寻觅到几颗长丝花的种子来。可是我日守夜守，好几个月过去了，长丝花也不见生根发芽。小姐，你别灰心啊。放心吧，不管是长丝花还是寒夜，我都不会放弃。他走了吧？我不是让你走吗？怎么没走啊？不走？你不走，你不走，我走。你怎么？原来殿下心尖尖上的人是我呀！然了，你烤的兔子硬邦邦，真难吃。我要自己烤鱼，烤鱼。我来钓鱼，钓。钓一条大就
居然一个人喝完了整整1壶酒。看来太子殿下的酒量有所长进。平时总是温温润润的，却没想到使唤人使唤的这么随性。看不出来，你还挺会折腾人的嘛。寒夜，寒夜，我是安乐寨寨主，当今的帝家军统帅。我如今像个小丫鬟一样在这服侍你，你心里是不是在暗爽？你是不是从以前就在计划着这一天了？你维护我周全，耗尽了你的大半生，如今却落得这副模样。寒夜，你后悔吗？这香气是梅花，梅花再开，物是人非。山中梅花不知岁月，多希望我们也能这样。安乐，待梅花盛开时，我们再回去吧。回去吧。花期已过，想必梅花都快凋落了。你的眼睛看得见，可以去看遍大晋的万里山河。陪我在这里看枯树残叶，可惜了。寒月，为什么？自然，你受我重病，又笼络朝中半数朝臣，且世人皆知韩第二家遗传。你不相信我？我从未觉得你有问题之一，只是天下刚刚干戈之际，时局正乱，我 hold 不住。我曾经对一名叫做冉安乐的女子动过心，但我这一世都会护着弟子人。这句话，你永远都要记住。找到这封信，我觉得应该让你知道。子渊，相见无期，
崭新如雾。对不起，自帝家旧案起，已有4000日夜。这句话于你而言，迟来太久。青南山已，我恐难归来。与安宁一样，此战或许是我最好的归宿。子渊，此时此刻，我忽然理解安宁为何苦守青南，除却对帝家的愧疚，更多的是为了脚下的土地、身后的家国、眼前的壮美山河。她是大晋的公主、将军，而我是大晋的太子。生于斯，长于斯，歌于斯，哭于斯，葬于斯，何敢如此？若我战死，必落黄泉，得见帝家族人和8万将士。作为韩氏子弟，我能坦然以对；若是得见韩氏先祖，作为大晋太子，我亦俯仰无愧。观我此生，不负家国，不负百姓，唯你一人，我放不下。而岁月不居，白云苍狗。从一开始，你我之间便隔着太多人与事。世间许多事，可笑如斯。此后余生，愿你展颜，光风霁月，不盈余心，平安喜乐。吾此生，重义于你，求不得，藏于心，是你，弟子愿，寒夜绝壁。你我耗尽了半生，怎会落到这样的结局？寒夜，我一定要让你回来。明熙哥哥，从前你教我如何算计人心，不过我觉得这应该是最后一次。对不起。你想好了吗？想好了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我看着你出生，又看着你长大，你能从我这里学成出师，我自然是高兴。谢谢你。你只管走下去，此事本是我心甘情愿帮你。殿下，殿下，半个月后，帝大人和骆大人就要举行大婚了。我知道了。接烈，去拿酒来。殿下，您现在的身体不宜饮酒。我无法出席子渊和骆明熙的喜宴，这杯全当是给他们2位敬的一杯喜酒吧。是。大人，暖暖手吧。琳琅，我马上要跟子渊成亲了。恭喜大人，得偿所愿。甫开春，最宜乍暖还寒。大人以后若是想让长丝花沐浴阳光，只需半日便可。等到入夜了，大人就可以把长丝。
今后这凌香楼也没什么用了。我走之后，你就接管凌香楼，也算是你的一处避世之所。可没有大人的地方，哪里算是琳琅的避世之所？得知你要与狄小姐成婚，琳琅心中替你欢喜，自请为大人舞最后一曲，就当是告别。我如今这般下场，活得像条狗一样，你们一个个就更别想好过。骆明熙。快走！琳琅，我有事了，我带你去看大夫。来不及了，你坚持一下，一定会没事的。能够死在大人怀里，琳琅已经心满意足了。琳琅真的好想一直陪在大人身边，我多想孔明灯的愿望能够实现，可惜还是不能如意。孔明灯最灵验了，你的愿望一定会实现，一定会实现的。琳琅，琳琅，琳琅，琳琅。大人说过，琳琅要做的，让所有人都喜欢。但是，其实这世上，琳琅只在乎一个人的心意。琳琅
来人呐！你叫什么名字？靖难一孤，无姓无名，还请大人赐名。你生得清丽优美，何该好好爱惜？从今以后，你便叫琳琅吧。是。给你治眼睛的药已经准备齐了，不过现在还差一味药引。药引很难寻得。长丝花，这花在晋南本就稀罕，京城这寒燥之地，更未有人栽成过。这是我为紫园种的长丝花。晋人是听天命，治不好就算了。他们俩大婚的事情，你已经知道了吧？你当真心意已决？我们之间，早已不是我的心意便能决定。早在11年前，韩家太子和帝家之女，便已是无法破解的死局。琳琅，是你啊，紫园。琳琅不在了，你更要好好照顾自己才是。以前我还在想，如果我先走了，剩琳琅一个人孤苦伶仃，没有人照顾她。不过现在才知道，这么多年一直是她在照顾我。你要去哪儿吗？我能去哪儿啊？我早就想变卖这凌香楼，然后带你一块回京南。可若不杀了冷北再回京南，我们定对不住安宁还有琳琅的在天之灵。是，我要让他永世不得解脱，生不如死。我最近都在福陵山，听说他在寻我。是，这冷北战败被贬，想来是恨极了你我，因此才来了京城。那明日你同我走一走。坊间传闻，公主府竟无端亮起烛火，还说是安宁将军魂归故里。怎么会有刚用过的痕迹？
弟子园，我就知道是你。冷北，你也让我们好等啊！你，是啊，你现在瞧瞧你这副可怜模样。你们卑鄙无耻，居然故意放出风声引我来此！笑话！在你利用安宁致他困守孤城而死的时候，你可曾想过卑鄙二字？在你为求泄愤，刺死琳琅威胁骆明熙的时候，你又可曾看过自己的无耻嘴脸？我因你们被贬为庶民，若能拿下你们，陛下定会恢复我皇子身份。死到临头了还想着恢复身份？痊愈的确叫你变成了一头怪物。你如今身处公主府的庭院，心里竟不觉得惧怕吗？你不觉得这里的一草一木都恨不得将你弹之而后快？我怕什么？我是要登临大统的人。冷北，你到底长了副什么模样的心肠？日后我定会剖出来仔细瞧瞧。不过在那之前，人质、剥皮、凌迟，若不轮番试试，难及安宁和琳琅的在天之灵。带走。琳琅，你大仇得报之日，长思华终于开了。若无琳琅细心照顾，你在我手里也不会长得这么好。寒夜那边怎么样了？治他眼睛的药方都找齐了吗？只差长思华，可我将种子栽满园圃，唯有一粒破土。子远，你最喜欢的长思华，终是在京城种了出来。只可惜，他没有机会送到你眼前了。14/2处，你走路悄无声息的毛病，如今还是吓我一跳。坐，吉利，去帮我倒杯茶来。是。你还是跟以前一样，喜欢自己埋头苦艺。陆明熙，你也一样，还是棋高一筹。你现在竟然会示弱了，这可不像我认识的寒夜。人是会变的，嘴毒如你骆大人，不也一样提点了我？我只是不想看你把自己困进死局。还未恭喜你和子源。她可是你的太子妃，你就真的甘心让她嫁给我吗？这件事，你不说我都差点给忘了，难得你还记得。我当然记得，所有的谋划的开始，就是因为你一句非弟子园不娶，只有打着太子妃的旗号入京，这才轰轰烈烈。
这才能开个漂亮的好头。所以你们便冲着我来了。但我没想到，紫妍却对你死缠烂打。我之前还一度担心，你一怒之下会做出什么意外的事儿来，却没想到，我都忍下来了。是啊，没想到一向克己守礼、稳重端庄的太子殿下，竟然会对一个水匪任安乐动心。这么想来，这一路还真是坎坷。是啊，罗明熙，你可要保重身体，才能照顾好紫苑。无妨，这老毛病了。不过我就算再不会照顾人，也比你这个太子擅长吧？你和一个瞎子比是吗？荒唐！这棋就先下到这儿吧。如果你想明白了，就来参加我跟紫妍的喜宴吧。我就不去了。祝你们百年好合。为何要唉声叹气的？小姐，我只是在想，殿下他性子执拗，认定一个理就很难回头。若那日他不来，你怎么办？你别忘了，我除了是弟子园，还是土匪窝里长大的任安乐。若是他不来，那我就把他绑过来。小姐，帝家家主说长丝花有了，真的？为何要唉声叹气的？小姐，我只是在想，殿下他性子执拗，认定一个理就很难回头。若那日他不来，你怎么办？你别忘了，我除了是弟子园，还是土匪窝里长大的任安乐。若是他不来，那我就把他绑过来。小姐，帝家家主说长丝花有了，真的？小姐。姑祖母，姑祖母，花儿呢？已经入药了，看把你急的。来，喝杯茶。心急则乱。姑祖母说的是，不过这花是从哪儿找来的呀？我并没有找，它自己出现了。不过有了这味药引，寒夜的眼睛一定能重见光明。可是紫园，能在京城这片土地上种出长丝花，心思难得，用心更难得。这个就是像你告诉我的这个哦，好看吗？好看。我们去胭脂铺逛逛吧。这么慌张，出什么事了吗？我就是想来见见你。我每日都在应家楼，只要你想见我，我一直在。一直看你把这玉佩拿在手上，是有什么特殊的意义吗？这玉佩
是因你而得。因我？我还记得那年那一天大雪纷飞，侯爷带着我爹和我刚一进府门，你出生的喜讯就传来了。当时侯爷高兴极了，什么吉祥话他都打上。这个时候我爹踹了我一脚，我就赶紧上前说恭喜侯爷。没想到侯爷就顺手把腰间这块玉佩赏给了我，还说从此以后子远就是你媳妇儿了，你可要好好照顾她。我爹还说什么？侯爷说从今以后你就是我妹妹了，让我好好照顾你。这里原先是有一盆花，是不是？是。什么花？海棠。不过之前冷北来刺杀的时候，把它给毁了。海棠啊！如果你喜欢，我再种一盆便是。不用了。明熙哥哥，这件事情是我对不住你。子远，无论你做什么事儿，都不用跟我说对不起，我都是心甘情愿的。如果有来生，我也要陪着你。拆吧。殿下，啊，这前辈风姿不逊当年。哎呀，你这个臭小子！这下好了，你终于能看见了。多谢前辈，前辈大恩大德，寒夜铭记于心。我没做过什么，如果你真想感谢，就去谢他。寒夜，如今你的眼睛重见光明，你的主意还没改变。前辈，他身边已经有了更合适的人，这是我和他之间最好的结果。你们两个一个比一个固执。哎呦！哎，对，好了，东西都准备的差不多了。来，就放这儿啊。哎，只是不知道这大婚是不是真的能让小姐称心如意。小姐做的决定准没错。
只是不知道我们苑琴是不是也称心如意呀？苑叔，你又拿我寻开心。你们俩怎么还在这有说有笑的？姐都要跟骆大人成亲了，你们都不着急吗？成亲是喜事儿啊，为什么不高兴？姐明明喜欢的是殿下，怎么能跟别人成亲呢？小姐自有考量，谁是她的良人，她心里有数。哎，不行，我要再去劝劝殿下。哎，小姐，他的眼睛已经能看得见了。那殿下可改变心意了？寒夜比我想象中的要固执许多。这眼看着大婚一天比一天近，太子殿下怎么不知道着急呢？小姐，如此看来，即便您上山去绑，怕是也绑不动他。大不了就一哭二闹三上吊，不管怎么样都得把他弄下山。真好看。小姐才好看呢。好看吗？好看。殿下，你来了。殿下，你看得见我了。殿下，哎，太好了，殿下，你终于能看到我了。哭什么？我的眼睛好了，你应该高兴才是啊。我高兴，我开心。那这样的话，姐姐就不用跟别人成亲了。殿下，你们两个情投意合，如今都走到这一步了。我们俩之间的情谊敌不过天下江山，权势纷争。我乃韩氏储君，若我娶紫渊为妃，只会害了她。曾经我以为只要我坚若磐石，竭尽全力就能护住她，和她在一起。可是经历了这么多之后，我不敢确信了。殿下，您真的要放弃吗？每每我陷入困局，殿下都会这样问我。如今轮到我来反问殿下，您真的甘心吗？韩帝两家之间隔的东西太沉。骆家是帝家旧部，骆明熙从小又以守护紫渊为己任。相比我，他更合适。殿下，当安乐姐假扮成哑女陪伴在您身边时，您的心还有为她而动过吗？天色不早了，我先回去了，殿下。温硕一直希望你随心的活一次。恭喜恭喜啊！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哎呦，王大人、张大人，幸会幸会啊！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姐啊，对不起，我没能说服殿下。他那么固执，也不是一般人能够劝得动的。你快看看我今天好不好看？姐姐怎么都好看，不过殿下不在，姐姐这番打扮……姐啊，你不会真的要跟骆大人成亲吧？女为悦己者容，姑祖母怎么说啊？帝家家主说他量力而行，可他还说，你别什么事儿都指望他这个老的。你这小丫头
老是指使他做事，是不敬老。不敬老就不敬老吧，反正都是跟他学的。姐，你们在说什么？你拜托姑祖母做什么？前辈，今天紫园大婚，想必京城定是喜乐满城，红绸遮天。你怕是不愿意看到，所以才躲到我这儿来了吧？他能得个白首不相离的一心人，我该替他高兴。只是前辈，想要他一生无忧，平安喜乐，真的是我一厢情愿吗？平安喜乐，一生无忧，这是百姓人家最朴实不过的愿望，可与你们比登天还难。可是紫园这一生，他从来不信命。为了帝家，他逆山河，逆君主，唯有那么一点点的私心，全部付于你了。我知道，这些年，你有话要问我，问吧。前辈，当年您将帝家的半壁江山相让，是为了天下百姓，还是因为心系皇爷爷？若无情义，又哪来的半生相扶相持？为百姓安泰，天下太平是真，相让半壁江山是假。那年在苍山，我遇到子安，遇到他，我才知道这山河偌大。后来我们相交莫逆，我便决定此生助他。那半壁江山，就是我为他打下的。既然我从未想过拥有，又哪来的相让一说？前辈，这些话您跟皇爷爷说过吗？我这一生跳出世俗，为所欲为，凡我所想皆能有，凡我所愿必能达。唯有他，让我终其一生不能再进半步。有时我会想，是时间错了，还是人错了？还是时间和人都错了。可是寒夜，我帝圣天这辈子从来不后悔遇到了韩子安。既然相识便已错过，终生只能为也。我以为我隐藏得很好，不想还是给他人造成了伤害。孙于君说得对，太自私了，正是我的自私自负，才带来了帝韩两家的悲剧，最后造成了无法挽回的后果。可是寒夜，你跟紫园不一样，你不是韩子安，紫园也不是帝圣天，你们两个不要再重复我们的悲剧了。这是我送给紫园的新婚礼物，碧玺剑。这是你父亲送来的，他守了这把剑10年，也为了帝韩两家的旧事挣扎了10年。如今他已经彻底放下了，你也应该释怀。
如今一切都已成定局。不迟。银溪哥哥，寒夜若是见不到今天你这副模样，怕是要后悔一辈子。他若是不来，那我便择个良辰节日，带着3万水师踏平太子府。这才是我认识的子人该有的气度。你姐今日不是大婚吗？你来此处做什么？新郎官还在这儿呢，我能去哪儿？我是来替我姐传话的。她说，你今日若不来见我，我就抱着这碧玺剑回靖南。他日号令天下，地落联盟。也不知道你娶哪个女子为后，才能稳住你这皇位。荒唐！殿下，我姐她还说，寒夜，我带3万水师入京，你韩家的江山和太子，我势必得到一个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当了1年大理寺卿，到头来还是个女水匪啊！寒夜，此缘远比你想象的决绝。当日在青南山上，如果不是禁言表明了身份，拦住了他就随你一起跳下山崖。殿下，姐姐因你失踪，一夜白了头发。寒夜，此生不要留下遗憾。纵天下轻浮，来世再相互。一生一诺情深，又怎能不负？愿一次相拥，换百年孤独。便是我今生最好的归宿。纵天下轻浮，来世沉默路。为山海奔赴，彼此浮沉迷途。漫天的烟霞，照成了夜幕。雪落了白头，期待你回眸。若今生孤独，会与你被命运所卷。吉时已到，请2位新人上前。慢着！臣未见参见太子殿下。拜见太子殿下。帝家有女子缘，上承于天，私得重任，荣封太子之妃。听闻大晋太子荣冠中原，今愿以3万水师求聘，不作他想，但求太子妃之位，但求太子妃之位。太子妃之位，弟子愿任安乐，由太祖遗旨为证，
3万水师作聘。我不论你叫什么名字，你都是我寒夜的太子妃。子元，我让你久等了。整整1年才从梁帝升为太子妃，确实是让我久等了。太子殿下，吉时快要到了，不要耽误新人行礼。罗明熙，对不起，但我谢谢你帮我治好了眼睛。只是这一次，我的新娘子不能让给你。新娘子让不让，不是你说了算。罗明熙，殿下是要跟我抢媳妇吗？唉，还说我是殿下一手养大的，为了请您下山证个婚，差点把我吉时都污了。今日要成亲的不是子元？帝室苑嫔，温良恭婉，惠智贤德，今日起配与帝静言为妻。臭小子，还说我如兄如父，要成亲了不早起着告诉我？不是，我也没比您早知道多少。苑嫔，今日委屈你了。明明是你的大婚之日，我却不能提前告知于众人。能为小姐完成心愿，是苑嫔的福气；能成为小姐的亲人，更是苑嫔的福气。你这丫头，这些年在我身边，早就是我的亲人了。唉，真是不放心把小姐和苑嫔交给你们呢。这世上，也就只有你们帝家姐弟敢骗我这个太子了。若不用这个方法，怎么能把寒夜你这头倔牛从山上骗下来？不过最开始，子元想用的方法不是骗，而是绑。叫我太子殿下。好，太子殿下，快替2位新人主婚吧。子元，你为我做到如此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我可能永远不会再出现？我知道你一定会来的，因为不管发生什么，知寒夜者，莫若弟子缘。这凌香楼，如今倒是我一人独享独居了。我自然是要压我自己当太子妃了。那我就压你当不上这个太子妃。
不可能。子安，你赢了。子安，洗碗备礼吧。我身为主君，这半生克己复礼，鲜有能随心而活的时刻。我这辈子最开心的，就是皇爷爷的这道赐婚圣旨。不管我们帝韩两家曾经有过怎样的隔阂，我们两个人的命运早就纠缠在了一起，分不开的。巧得很，让我心动的任安乐，便是我要守护的嫡子元。你可曾记得，在这苍山之上，我曾说过，你会陪我创下大秦盛世。我自然是记得的。当时太子殿下可是跟我说，让我只做你的知己啊。那不算。起立。这把碧玺剑，象征着帝家尊荣、天下权势。陛下为他执迷了大半辈子，我想把他就留在此处。殿下拿到这么久，都没有打开看看吗？权柄向来只在人心，越是想要用力握住你的，越是什么都得不到。那还是得握住你。我这储君才能当得安心。我韩烨恳请你留在我身边，以太子妃之名，大清长宁，百姓和乐，千里同风之盛世，你我一起干。你生得清丽优美，可该好好爱惜。从今以后，你便叫琳琅吧。是。
人此前提过，青城中找不到的长丝花，琳琅找到了种子。大人，长丝花发芽了。我相信长丝花盛开之时，一定很美。子安，你最爱的长丝花终于在京城里种了出来。任它清风明月，我自安康长乐。这可是你给我取的名字。你叫我子源，我当叫你明熙哥哥。如若不是因为你当初将我送到靖南，就不会有如今的仁安了。明熙哥哥，是我做的不对，我向你赔罪。你别用对付寒夜那条招数来对付我，我可不是这套。子安，我这一生未曾辜负后院所托。陛下无罪，我只要陛下还陛下一个清白，还百姓一个公道。请陛下还陛下一个清白，还8万将士一个公道，还天下万民一个公道。如今地价平凡，更有人陪你看山河人间。再过2日，我便回靖南去，这辈子都不会再出来了。明熙哥哥，你会跟我一起回去吗？想必这个时节长丝花也已经开了。未能与你同看长丝花海，虽有遗憾，但我不悔。
10几年前，有个小丫头跟我说，靖南长丝花清雅峻丽，花开之时生若繁星，花香10里。那时候我少年心性，便找人寻了起来，在东宫栽了满园，想着花开之时给小丫头个惊喜。后来小丫头离开了京城，我便把花种撒在了这里，想着有一日小丫头若是回来，不会太孤单。十指不沾阳春水的太子殿下居然在这里挖坑填土，这样子真是叫人难以想象。是，那几年每次来种花，我都得让吉利把着门，生怕有人看见我这个堂堂太子，满手满脸都是泥巴。真想不到你为我做了这么多。我也没想到，这些年来你所经历的一切。更何况，长丝花不耐京城的寒冷干燥，这10多年来从未开过。其实，在这京城之中，我见过一次长丝花。我知道，我第一次看到长丝花苞，是在骆明旭的房间里。我亲手种过，知道有多么不容易。也是他让我更坚信，若能用心之身，定有奇迹。长丝花是为怀恋家国故土而生，长丝花最赖养护，犹如家园最耗心血，唯被用心对待，家园才值得怀恋。骆明熙最大的心愿，就是能够回到靖南看一次长丝花开，可惜最后也未能实现。这几年时和随风，长丝花不光在靖南开得好，在京城也忽然盛开了。这花开得烂漫无边，想必骆明熙还有天下万民都能看得到。帝释子元，上承于天，私得重任，得与大晋皇帝韩烨相携波澜壮阔50年。此间100年，盛世承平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